同学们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哈斯库非常历史课。人类社会历史就是一个发展史，总体来看是不断向前进步发展的，但是中间也有曲折，发展过于超前不行，后退发展也不行。中国历史上第一个封建国家秦朝和后来汉高祖刘邦建立的汉朝，二者同样加强中央集权，同样采用郡县制，一样办事。汉朝为什么比秦朝长200年呢？春秋战国时期的诸侯一代又一代地打了500多年，最终秦国成为大赢家，中国历史上第一个封建皇帝秦始皇就此诞生了。一下子从管理一个国家到七国这么大的面积和人口，该怎么管最好呢？秦国丞相李斯建议在全国推行郡县制，而丞相管则主张实行分封制。如果当时选择了分封制，可能赵高就没有机会伪造继位诏书让公子胡亥继位，先杀扶苏，再把胡亥的兄弟姐妹都屠杀殆尽，把雄霸天下的秦军瓦解，秦朝肯定会延续很多年。但历史不能重写，秦始皇的儿女残杀悲剧无法避免，那么为什么当时要选择郡县制呢？因为秦始皇认为，如果继续采用分封制，自己的王朝慢慢就会跟周天子一样被强大起来的诸侯压制，最后被干掉。于是秦始皇要加强中央的权力，他建立了一套中央官制，统一了文字、货币、度量衡，还修长城抵御外敌。为了防止六国旧贵族豪强们死灰复燃，秦始皇杀的杀，流放的流放，或者强迫搬到咸阳居住。聪明的秦始皇选择郡县制，看起来很靠谱啊，具体是怎么执行的呢？一开始设了36郡，后来增加到41郡。郡的长官叫守，跟现在的省长差不多。郡以下设县，县的长官叫县令，县下设乡，乡下设里，每10里设亭，一层一层各有官员管理治安，监察民众，使秦始皇的命令可迅速传达到帝国每个角落。秦始皇还怕底下的人包藏祸心，自己又察觉不到，于是下令修驰道。驰道是中国历史上最早的国道，类似现在的高速公路，以首都咸阳为中心，通往全国各地。沿着驰道，秦始皇可以亲自去各个地方视察。秦始皇的铁血手腕将之前春秋战国分裂了500多年的中国融合到一起。在西方罗马和迦太基还打得不可开交的时候，就率先将东方的中国实现了大一统。这样看起来，秦始皇创立的制度更有效率，也更安全。可惜啊，秦始皇当皇帝当久了，贪图享受，征用大量百姓为他修阿房宫，再加上之前修路修长城的百姓，秦国男子都在为秦始皇干活，没几个人能在家种粮食。繁重的苦力和赋税让百姓苦不堪言。后来秦始皇在民间视察的路途中突患疾病去世，临终前始皇帝下诏立长子扶苏为帝，而掌管玉玺的赵高却在此时截下诏书，因为他发现机会来了，以李斯和扶苏政见不合为理由说服了李斯，让最不成器的胡亥当了皇帝，逼死了扶苏，又杀死了李斯。胡亥雄才伟略比不上父亲秦始皇，暴虐却胜其父。在他的统治下，
秦朝大地上民怨四起，最后逼得陈胜吴广揭竿起义，齐楚燕韩赵魏六国的旧王族纷纷回老家复国。秦王朝垮得这么快，仅仅是因为胡亥的暴政吗？其实暴政只是一个催化剂，还有一个关键因素，秦始皇施政的过于超前，急于求成，凡事都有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，不可能一蹴而就。秦始皇一开始就急着让春秋战国时期分裂的诸侯国融合到一起，表面上看是成为一个整体，但是人家自己的旧国也发展了好几百年，有自己的国家精神和民族气节，不是一朝一夕就能融合的。相比之下，汉高祖刘邦就聪明多了，他和项羽灭掉了秦朝，两个人开始了四年的楚汉之争。当时项羽为了打赢刘邦，曾封了部下韩信、英布等人为王，这些异姓王在自己的封地内发展壮大。刘邦建立汉朝之后，一边继续以郡县制治理原来秦国的老家，又一边除掉了曾经封的异姓王，把自己刘家子弟分封到之前六国的旧地去做诸侯王。这种郡县和封国并行的郡国制，使得原来六国留下的精英集团可以跟着刘姓诸侯王为老刘家效力。反过来看看，秦始皇非让他们迁徙，不让他们好好在老家过好日子，六国旧贵族在心里怎么能不想着谋反？刘邦的子孙继承了先祖的智慧，削弱诸侯的势力，成为他们当皇帝时的主要工作之一。汉文帝采纳贾谊的建议，把齐国分成了六个小王国，把淮南国分为三个小王国。汉景帝延续这样的方法，继续缩小了好几个诸侯王的封地，就这样大变小，小变更小，诸侯王势力被搞得越来越弱。慢慢的，原来六国的百姓们就会忘记旧国，接受自己是大汉子民的事实。46年后，到汉武帝登场之时，时机终于成熟，他颁布推恩令，让诸侯王可以把自己的封地再分封给自己的子弟。如此一来，本来地盘就不大的诸侯王们又被分得七零八落，彻底掀不起大浪，地方势力再也不能威胁到皇帝的权力了。两汉王朝延续了400年，不得不说，开国皇帝刘邦虽说只是个小厅长，但是可比秦始皇有远见多了。当然，没有十全十美的政策，汉朝初期诸侯王势力强大，刘家子弟联合起兵作乱就发生了两次，一次是吕太后去世后，齐王刘襄、刘璋等起兵，最后群臣选了代王刘恒为新的皇帝，就是汉文帝。另外一次是汉景帝削藩得罪了吴王刘濞，于是他发动了七国之乱，可惜失败了。仔细想想，这两次都是老刘家自己的人发起的战争，不管失败还是成功，不过是换个姓刘的人当皇帝，肉烂在锅里还是他家大汉朝，不会让春秋战国乱世重临。今天非常历史课送给大家的礼物，就是在历史的长河中学会循序渐进的眼光看问题，退一步海阔天空，往往以退为进不失为一个好选择。一代人只能做一代人的事，不只是一个王朝如此，小到一个家族甚至一个人的人生也是同样这般。最后留给大家一个思考题，西汉末年大好人王莽被推举为新皇帝，
他建立新朝后，要让他的天下称为王道乐土。于是他下令变法，出发点是好的，最后事情办砸了，他也被杀了，西汉也灭亡了。他的变法犯了什么错呢？